这几天网上突然流传一个说法，说台湾经济不行了，连鸡蛋都买不起了。好多朋友一觉醒来，手机都被这条消息刷屏了，顿时有点懵。低头看看自己家冰箱，里面明明还有2盒鸡蛋啊！那网上说的是怎么回事？是平行时空的台湾，还是我家的冰箱连接了异次元补给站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鸡蛋疑云。这事说起来还挺有意思的。一开始是有媒体报道说，因为饲料价格上涨、天气因素等等，鸡蛋供应比较紧张，价格有所波动。结果消息传着传着，就变成了台湾人吃不起鸡蛋了。这让我想起那个著名的传话游戏，第一个人说今天天气不错，传到第10个人就变成了外星人明天登陆。信息的传播过程，有时候真的会产生很奇妙的化学反应。那实际情况到底是怎样的呢？我们先来看看鸡蛋。确实，前段时间鸡蛋供应是有点紧张。你去超市可能会发现，平常摆满鸡蛋的货架，有时候会空出一块。但这和完全吃不起是两码事。这就好比你说路上有点堵车，结果被人传成全程交通瘫痪，所有人都被困在家里出不了门。我认识的好几个朋友，这2天还做了茶叶蛋、番茄炒蛋，也没见他们因为鸡蛋而破产。所以这个吃不起的说法，可能更像是网络时代的一种情绪放大镜。不过这个话题倒是引出了一个挺值得思考的问题，我们如何看待一个地方的经济状况？是靠一些碎片化的信息，比如某种商品的价格波动，还是需要更全面的视角？这就好比你要判断一个人身体好不好，不能只因为他打了个喷嚏就说他病入膏肓了。经济是个非常复杂的系统，由无数个环节组成。鸡蛋只是成千上万种商品中的一种，它的价格波动可能受很多短期因素影响，比如禽流感导致蛋鸡数量减少，国际谷物价格影响饲料成本，甚至是短暂的运输调配问题。把这些短期波动直接等同于整个经济体的崩溃，这个推理过程跳跃的步子迈得有点大。那我们不妨把视野放宽一点，看看台湾经济的其他方面。台湾有很多很强的产业，比如半导体，这是全球科技产业链里非常重要的一环。台积电的大名，估计关心科技新闻的朋友都听过。除了半导体，还有精密制造、信息技术等等，这些产业构成了台湾经济的骨架。当然，任何一个经济体都会面临挑战，比如全球市场需求的变化、产业竞争的加剧、内部经济结构的调整等等。台湾也一样，有它需要应对的课题，但把这些正常的发展中都会遇到的挑战简单的概括为不行了，恐怕是过于片面了。再说回鸡蛋本身，其实物资供应出现短暂的局部的不平衡，在现代经济社会里并不算特别罕见的现象。可能因为极端天气影响运输，可能因为突然的消费需求增长，也可能因为生产环节的临时性问题。还记得以前有过几次卫生纸之乱吗？也是因为一些传言导致大家抢购卫生纸，结果真的造成短时间内货架空空。但风头过去，供应很快就恢复了正常。市场经济有自我调节的功能，当某种商品紧缺，价格上升，自然会激励生产者增加供应，或者吸引替代品进入市场，慢慢的供需又会达到新的平衡。所以用某个时间点某种商品的供应情况来给整个经济判死刑，可能有点低估了经济系统的弹性和韧性。那我们普通人面对这种信息该怎么办呢？也许最好的方法就是像开头说的那样，低头看看自己的冰箱，再看看周围真实的生活。你每天上班、下班，市场里是不是依然有各种各样的蔬菜、水果、肉、禽蛋？便利店是不是还24小时亮着灯？
周末餐厅里是不是依然有人排队？这些日常生活的细节才是经济最真实的温度计，而不是完全被网络上那些放大了个别现象，甚至是为了吸引眼球而刻意制造的紧张氛围所左右。当然，关心经济形势是好事，但最好是参考权威的统计数据、经济分析报告，而不是被情绪化的片段信息牵着鼻子走。说到这里，我想起一个老笑话。有个人每天都很担心世界经济崩溃，愁得吃不下饭。他朋友就劝他，你别想那么多，天塌下来有高个子顶着。结果他更焦虑了，说，我就是咱们这里个子最高的啊。这个笑话告诉我们，有时候我们容易过度焦虑，把宏观的复杂的问题简化成压在自己心头的巨石。其实经济确实会有波动，生活也确实会有压力，但人类社会发展的历史已经证明，我们总有办法渡过难关。重要的是保持冷静的头脑，做好自己该做的事。回到最初的问题，台湾经济行不行？这个问题太大，恐怕不是任何人能用一个简单的行或不行来回答的。它就像一艘航行在大海上的巨轮，会遇到风浪，也会遇到晴天。重要的是船上的人有没有应对风浪的能力，以及轮船本身的构造是否坚固。而作为这艘船上的乘客之一，我们更切身的感受可能来自于每天餐桌上的食物是否丰富，工作的机会是否公平，生活的环境是否便利。从这些角度看，虽然挑战不少，但距离连鸡蛋都吃不起的境地，恐怕还有非常非常遥远的距离。所以下次再看到这种特别耸动的消息，不妨先别急着焦虑，可以像侦探一样多问几个为什么，查查信息来源是否可靠，看看数据是否支持这个结论。最重要的是，别忘了打开你家的冰箱，用你自己的眼睛去确认一下，也许你会发现里面除了鸡蛋还有牛奶、水果，以及你昨晚吃剩的半盘菜。真实的生活往往比网络上的传言要丰富和可靠得多。好了，关于鸡蛋和经济的话题，咱们今天就聊到这里。希望下次你在听到类似的说法时能会心一笑，然后该吃吃，该喝喝。毕竟生活还要继续，而我们的冰箱也还需要我们不断地去填满它。